今天务必要把这个顶给弄好，连续下1个星期的雨。然后以后就是从这里走这来，然后这里是一个门，进来这是窗户，这就是老六的打卡室。加几个梁，然后就可以盖瓦了。就可以盖瓦，把这个多余的给切掉，盖瓦了。把它固定，就淋不到雨了。今天把这个顶给盖完，盖完再吃饭，不然等下吃了饭又要溜走。吃完饭怕下雨。嗯。今天的进度有点大哟。比较。本来说弄完了就你看，吃饭。成这样去了，现在就把肚子塞满。今天吃白切鸭，红烧的。来，这个挂在上面。这个饭吃完了，接着干。今天把它封顶啊。这2块铁皮，咱们就是封这个低瓦这个中间的，防止漏雨。拿这摇钱树。哎，多挂点这个，挺好看的哈。把这个顶盖，不到雨。可以转。中间也不会漏水。怎么下来呢？就弄好了。怎么下来？挂钩下来。爬树下来。猴子吗？你是？哎。然后就是这一片，想把它全部给它支棱起来。没事可以在上面走一走，玩一玩。再来量一下这个窗户的尺寸，我觉得窗户要大一点，不然乌漆嘛黑的啊。啊？对。反正大概这个70度。都是吗？再从这个角度再拍一下。在这个小木屋的整体的形状，然后这些缝隙的话，再看一下，补一下，看看怎么补。换了个备胎呀，这1年不到，你看那个胎呀，钢丝都出来了。4个轮胎已经拿回来了哈。花掉900多，胎拿回来了啊！我们等一下去给它换上去，换上去我们去山上去看一下狗子。刚刚看到好像是生了，这1天里啊，不知道生几只。鸽子生了吗？好像是生了啊！娃嘞，娃嘞，你看好像是生了。在这里面啦，我丢，我真生了，
都在这里面做窝，生了几只啊，狗子？看也看不到。呀，听见叫。做窝做的真好啊！生了几只？呀，看见一只黑的，不会就一只吧？生了几个啊，狗子？就一个吗？哎呦，不能啊！是主人呢，嘿嘿嘿，怕它，有点凶哎，不让人过去。狗子，我是主人。哭死你！我的宝宝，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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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宝宝。哎呦！一个2个，目前看到2个。我的，刚刚还让我摸，好凶哦！不让看了，这一天天的啊，这怎么这副德行啊？刚刚还让我摸，啊，应该是护犊子。那里2只，不止，这里还有，嗯，这里还有一只爬不过去，把它用钳子钳过去。这里一只，像金鲍不？啊？怎么嘴巴这样啊？像什么？给它空间弄大一点，把这个稻杆把它扒出来。你看刚刚一直钻在那里，没看到就不行了。这狗子有点凶，拿耙子拿过来。3个，3个。你躲进去干嘛？这啥子？3只，稻杆里应该没有了。这像什么？一只黑的。3只，确定了。刚刚那个稻杆里面，我都翻了一下包。像什么？像金豹。现在看不出哈，不要打扰它，就把门带换掉。4个崭新的，这个呢？开地。这个更严重，
我的天！来，过来，给你加餐了，滚！来吃骨头，果子。今天6月6，吃鸡呀！现在可以让我看一下你宝宝吧？咦，看样子这只黑色的小老大，这只大一点，那两只小一点。是不？你看。海丹它们饿着，它在吃这些叶子。今天给它换个位置，换到这边来。你看这里被它吃的光秃秃。等下清理完了，往这边换一下。等下再拿点水给它喝。你不然你装到下面去啊？磨上磨下的很麻烦的。还不倒。推一下。清理完了，给它换到这边来。快去吃。这个哪里是牛筋？这个跟纵骨节一样。大白在这看着，不会伤害啊。大白说知道。昨天我们发现，它这个小牛，你们发现了吗？我看到了，在腿下面。在胸前，知道吧？给它清理一下。白天的基因还是可以啊，你看一个母牛，公牛都长。我在看大白的神情。我帮你清理一下。哦，走了。我以为他会打你的，老刘。他真走了。小白也在看着，看。小白说：“你想对我妹妹干啥？”过来了。嘿。还不到啊？很快。对对，那跟一捆布一样啊。嗯，因为他也过来了，安慰他。大白在旁边看着，安慰你的女儿。快快快快快！打龙套比较好。你看母爱泛滥。这个气看起来都行走欠控。这里有个伤口，哎呀！看见没？哎呀，在爬，往外面爬。躺下，还闹得爷爷就是这样。要学妈妈。学妈妈，是吧？啊，学妈妈，帮你清理一下。怎么也长出牛角？躺下。这不就好了吗？赶快找妈妈安抚一下。
是会带娃哈，大白。看那小贝了没？上次不是绑在那个树下吗？好了吗？那你找一下其他牛啊，那个北瓜。新鲜的脚印。废轮胎的路。我去，这么多在这睡觉，还以为就一头牛。看一下到底是哪些小土炮都在这儿。那个是68吗？68。定位就是这个新来的公牛，就它在的定位。我带着这么多牛在这儿，9400，还它也在68。哎，吃的饱饱的哈。能跑，这边草是有，就是这边有个路口，容易下山，下山了就很麻烦。那个新来的公牛站他们旁边，嫌它好小，咋不走了？看到老六了是不是？老六说这个坡他上不来，所以让我走路上来。去，走。你看一下，那个新来的牛，它只走草地。你看它们，还没练出那个铁砂脚，皮鞋还没练出来。他们说石子就走，还在这选什么草地不草地的。很爱你。对，你看他不敢走石子，真的。这些走习惯了的就直接在上面跑。要放赖了，要放赖了。哟，它还会跳哎！你说它放赖，它还会跳。有一个牛聪明啊，知道这里有水。跑累了，在这休息一下，顺便给那个给小花带个定位。这牛就那个公牛有定位。你两个哪就拿这个定位？这个小花比较好做，给这个小花带个定位。体质贼好，他们这些。这个小土炮的脚上有一点点。啊，这5000，小5000。脚上一个洞。你看它犟不犟？第一次抓它。这个是小5000呢。它还呼呼叫啊！好，妖娆的姿势。不管你听你来好吗？还是飞我去。我去，这根绳子怎么办？应该掉下来了。你等下看一下，没掉不就再掉了？这速度也太快，弹一下就起来了。
你看几天没上来，你看一下，这个还好啊，就怕这个有虫，有虫没发现的话，一天大一点，一天大一点。差不多都还有20来头，而且黑牛啊，这一点点的，还不知道在哪个旮旯里。有几个定位是定在那个山旮旯里。走。这大热天去山旮旯里真的要勇气。12点，现在是12点50的方向。走。这又到下午回头的路了，想了一下，还是给它带个定位，因为装到这里怕不安全。主要没水喝，吃这点也吃不饱。绳子应该是没事哈，这1个多星期都没藏在囊里，带了个定位比较好一点。绑在这里也不安全，绑在牛角上会好一点。往基地那边走，哈，大部队就在那边，你就想一个人到这儿去，哈。你看这是谁啊？北关到哪里啊？我去，找了2天没找到你，他一个人躲在这里，吃了肚子。跟鬼一样，我靠！昨天盘一头牛，今天又找牛啊！昨天下午我们来这边只看到38头牛，还有33头牛，大白，还有些。昨天到这边好像没有脚印的，这边有新鲜脚印。奶奶过来了，这个不是新鲜脚印吗？这个。哦，这边有。进去看一下。空空如也。那里面不在，这边属于最高端。我靠，站得高看得远。在那里睡觉。你看一下，还没起床。大白不在呀。2个2哈，只会赶牛不会找人。昨天到这边没来，这是躲在哪里？点一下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头，把它赶过去。这边没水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头，那边38头已经过去了。12加38，40、50头，还差21头。一天天的。几个定位器都失控了。来干活。等一下，不要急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你不下去，你也下去，来，去上，走。现在跑得挺快的。金豹也学会了。
上。黑豹，过来，金豹，让他们往那个方向去。金豹不会掉头。你老公呢？来了。走，我们再去找大白。这个白色的是大白吗？会下山。不是。这个大白的定位器就在这里，失控了，一直显示在这个位置，油又不在，因为是掉了吧？还一个电，难道是没电了？直接锁定在这边，只有80%电没下去。进去看一下，应该在下面。金豹。这一天天的，那个黑豹不来，黑豹守着车。哎呀，走了一圈，我们走到没有下山的路，看见这个牛，有些都上去了，然后到大白的话在上面等，还有15头，上面只有6头，是吧？这里弯七弯八的交叉路好多。再上去那个弯弯，你看一下。这时候去找牛，你看一下。刚刚大白6头牛在这，又多了2头牛出来了。先赶上去看一下，搞不好出去了，上去了。一天天的乱带路，还有嘞，刚刚咱们还看见一头爱心牛仔，又不在这。先给大白换一下定位器，定位器没电了。还有加那头爱心牛就还有14头，应该还在那里。还有些这一天天的不出来，我们下也下去了哦，明天再来吧。看他自己走出来，把我们人去找，该走的路，该找的地方找。跑到这个山里面是吧？让它自己出来。我们刚刚到那边那个下山路，走到下山路那里，没有脚没下去。好带队，这一点点里回家吃饭。哎呦，这些牛你看，听到车声，跟鬼来追来了。咱们快到。以前放石头的这水源这边，这几只阿咩，上去，你也跑下来干嘛？走，上去，上，哎，黑豹，过来，傻狗。走，今天咱们又去山上啊，然后摘点青饲料给老丈母带上去。你看呀，我们种的黄瓜，你们第一次看吧？金黄的，知道这是什么品种吗？是这种黄瓜起第一年看见金黄色的红，跟黄金一样的黄瓜，应该很好吃。再去那边摘一点，有啥摘啥，还是黄瓜多把这个几个豆角也摘上去。为人老了，老了也不吃。阿哥，你今年的黄瓜买的什么品种啊？怎么都金黄的？金黄的是因为没摘，没摘它就会金黄的。我以为是品种不一样的。你看那个就是水果黄瓜，把那个小的摘过来吃。
这个就这么大吃最好，再不摘又老大吃就好。你看，跟吃了它像不像个疤？一个疤。咱们很少吃，不会怎么走进来摘呀？主要是那个过来的那个路一路披荆斩棘的。哪里披荆斩棘？你看，3个品种。哇，这些空心菜也全部搞上去。哎，还蛮嫩的，还挺嫩的。种类多，就是少了点。咱在这一片全部去种菜。金色黄瓜已准备啊！打个电话问一下老丈人，看一下还要什么物资吧。您的电话已欠费。哦，手机欠费了，我先充个话费。刚好我知道一个操作简单，还能领专属达人券，充话费买东西都更划算，就在抖音商城，直接点评论区就行。最高可领2元话费券，而且还有机会领65元达人专属券包，满满一篓啊！今天开这个去啊？对，我把那个铲车开上去，有时候有需要。像上次那头小牛，如果铲车在基地，那时候就会把它扛不动叼起来。定位器，刚提起这个牛哈，定位器呀、那我先开过去，你等一下过来。走吧，我等一下追到你了。这个破车太占用场，当做储备粮食的地方。吵死了！有了这个金色黄瓜，给他们吃。金色黄瓜，把那个嘴巴塞住，吵得要命。这一个仓库就弄好了，啊，这个像是我们的豆渣是吧？拉就拉一顿，把它塞满。就不知道他们没人在这的时候饿极了会不会跳上去啊？啊，再拿我们这个就绑在下面，还得进不去，这个太大了，这大了。看它大有啥用啊？这3个，就是不知道多少，还得100多天呢。还这样子，但是今天不会这样跟着人。应该好了。这次要帮老六筛12只补鸡，那个前面的来看，这是神宝灭早的一天。泡完澡已经过来喂奶了。他那个在游泳啊。把它油脂垫一下，这个地松弛，过两天太大。还是让那些佩奇在这里打下滚，打成那个稀泥，它就不会漏。昨天漫到这里来了，昨天漫这么高，现在露水还很大。漏的比较凶是吧？我感觉它这个嘴比那个挖机都厉害，有挖了这么大个坑。这边也要垫了。你看这个雨下的，垫得及时哦，又下大雨来了哦。啊，你看那个就是他们的跑道，下来游泳的跑道啊。